哦，南那个卖店的旁边呢？北南北南，诶，对啊，待会北是开场在哪？两个。这边没有错嘛？对啊，因为从那个小卖店下来。那里面小卖店有没有开冷气？太热。去看一下，我知道有卖冰。咱们冲过去嘛？对啊，过不去。厕所应该是可以通两边吧。哇，热乎乎。吃冰。哇哇。吃冰。哦，谢谢。哎，好，休息一下。谢谢。它跟指甲一样。哦。跟人家兔子哦。有，直接吃下去。对，要直接吃下去。啊，有。对啊。石家冰。